古人为什么喜欢席地而坐呢？在新石器时代，人们的家里并没有所谓的桌椅、茶几等这些家具，所以那个时候的人们都是席地而坐的。而到了商朝和周朝初年，是属于新石器时代，向青铜时代过渡阶段，建筑技术非常不发达，室内的空间很矮，所以人们到了室内，只有坐着或蹲着才更方便。由于在那个时候空间狭小，所有的日常用具全部都是根据席地而坐的生活而设计的。那个时候的家具刚好都是人坐在地上45度向下俯视的角度方向使用的。这种情况一直传承到了周朝时期。根据周礼记载，周天子的明堂，也就是国家举行重大仪式的建筑，高度也只有9尺之眼，大约是1.8米的高度。在这么矮的室内空间之内，当然是需要席地而坐的了。古人会在室内铺上竹席或者皮毛，所有人进入房间都会脱掉鞋子，席地而坐，哪怕国君也不例外。古代社会动荡不安，兵荒马乱的，采取席地而坐的方式，就能够在有突发情况的时候，能够马上的起身应对。席地而坐这种方式的反应速度，当然要比盘腿大坐的人来得更快，这样就在紧急的时刻，赢取了宝贵的反应时间。到后来，哪怕是建筑技术进步了，但是大家席地而坐的这个习惯，并没有改，所以一直到魏晋南北朝时期，北方少数民族南下，这种坐姿才慢慢出现了改变。直到这个时候，我们熟悉的胡床、矮圆凳乃至椅子，才开始慢慢的在朝野普及。一直到了唐朝后期，我们今天所坐的这种椅子，才逐渐的成为了主流了。古代人讲究严格的礼仪等级制度，一般坐着的都是高等级的贵族。我们普通人在见到这些有座位的贵族时，别说座位了，就是席地而坐也是不够资格的，就得恭恭敬敬地跪着。所以在唐朝以后，席地而坐的人一般都是没有身份地位、坐不起椅子的穷人。通过以上的分析，古人喜欢席地而坐，主要是因为客观上的物资匮乏和主观上的等级制度，以及为了方便起身、应对危险而发展出来的有效坐姿呀。欢迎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。